来个炒面，这叫炒面是吧？对。怎么是这样的面？这是我提前炸过的嘛，买的那种细面。这你炸好的面是吧？对，炸好的。哦，这面得煮煮是吧？对对。这一锅老汤，这是肉汤吗？都是精华的汤。专业泡面汤。面汤。专业泡面的这个汤。哦，专业泡面的汤。对。微辣一点。可以，微辣。老板再来个鸡蛋，2鸡蛋，老板。可以。老板比较讲究啊，一说2鸡蛋又给我来点油。哎，老板不敢夸你，一夸你蛋壳都送给我了。加盖嘛，老板比较激动了。不用激动，老板。啊？我说你不用激动，这个面得煮多久？这个面？这个面把它泡软泡开就可以了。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炒面。对，现在卖这种的比较少。这像是方便面一样。不是方便面，就是这种面细面条，然后把它炸了。老板，这锅里啥配菜呀？洋葱、包菜吗？对，洋葱、包菜，然后豆芽、青菜。老板，你有没有觉得你的声音可像一个明星？不知道哈。山东那个大衣哥。大衣哥，没感觉。开始放配料了啊！这个面的全称叫什么面？什么前身呢？不是全称。全称这叫老式炒面。老式炒面是吧？招牌上那种。老式炒的面。来尝尝这个老式炒面，这个跟平时的炒面不一样，这个吃起来有一种像卤面的感觉，但这个面比较软。